好饿，明天就不饿。我也走了。你看大猫吃东西，彤彤你过去看，进去看，进去看。微微站在外面，站外面。哇，真的好可爱耶！我爱的蜡笔什么都不多。你怎么到处水太多？嗯，一群一群在那里，真的很可爱。你有东西没有吧？这是跑步来的吗？右边，右边。来着。这里就有了，弟弟。上面不可以。你看你进去看后面看到吗？微微走了，微微走了。你呀，不要再讲了。红雨不要拍。进来的时候我就会跟你说可以吃了。你放我们走。